亲爱的，我来啦。怎么样？等我很久了吧？洗干净了，特别干净。你不行的话，我把睡衣脱了，你自己检查。要是不干净不香，我今天自己睡地板。怎么样？啊，真脱啊？哎，怎么人与人之间这点信任都没了？好，我脱。你检查吧。突然亲我，我说为什么非要脱我衣服呢？原来想的是这出啊！你不是明天还要早起的吗？这都几点了？听话了，这些事情啊，我们留到明天或者下次好了。你现在该做的呀，就是乖乖的闭上眼睛睡觉，要不然明天迟到了，多耽误事啊！那听话的宝贝，才是我最喜欢的宝贝。过来吧，让老公抱着你啊！枕着我的手好了。冬天啊，就该这样，紧紧的贴在一起睡觉。是啊，老公身上暖，是因为刚洗好澡吗？喜欢的话，你就抱着好了。好了，听话，把眼睛闭上，然后一起睡觉吧。晚安，乖宝贝，我爱你，梦里见。睡吧。